今天给你们看看啊，什么叫批量件一人开4台机啊？好不好？我们今天大众4台机全绿灯。这台做个3+2的6个面，好不好？机上一气成型。这个做个小批量的活啊，好不好？也是一气成型，正面、背面。这一台在做我们的产品，1个亿啊，这个用4盘做的，这个一件要做很久啊，大众一推就搞定了。这个最近啊，有不少客户，马上到年底了，叫我们送烟缸，所以说我们做了一批。送客户，送完有单给阿星啊，阿星给你们送烟缸，好不好？我们正儿八经的话啊，做批量就这样，那么全绿灯，然后大宗它还不算是很累。等我们月底机器啊再到的话，就6台了，到时候就搭配着一个人开6台，还得看上时间。那么这台20几分钟啊，换一些。这台也30几分钟啊，相当于大师兄开4台机的话，25分钟换一些工件，25分钟换一些工件，1小时就换最多3次，一次换装2分钟，累吗兄弟们？这样的话1小时只需要干10分钟的活，10分钟，剩下50分钟是玩手机的，所以又上了2台，让大松多挣点，阿星多挣点，我们客户多挣点，为啥呢？因为机器多了，到时候有量的话，我们给客户再便宜点。来，大哥们没给阿星点关注的，给阿星点关注啊，后期又简单批量啊，找阿星就对了。